Hello， 大家好，我是 Esther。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三月用上瘾，一样是整个化妆过程都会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因为三月的时候这个气温变化很大，皮肤的状态也变化很多，所以那个底妆的部分就没有特别爱用哪一个，就分享我今天使用的是 RMK 这款粉底液，薄透的持妆粉底液，所以它的遮瑕度是比较低的，可以再叠第二层，然后就要进行遮瑕了。就如果你是想要一个底妆就连遮瑕整个就是可以完成的话呢，这个是没办法，可是它非常的清透，出油的话呢会变成一种水透光感的感觉，所以就是很日系嘛。蛮懂 ，Make Up Forever 升级版的这个粉饼太好用了。它呢，因为以前它那个黑色的那一盘，它的色号就完全没有任何一个符合我的色号。可是它这一盘新的系列是有跟我肤色将近是一样的一个色号，它很好用，因为它的粉质非常的细致，它的遮盖力又很好。所以我很喜欢拿它来做补妆，那就是在外面的时候，就是通常我都是用粉饼来做补妆的动作。然后它这个上到脸之后呢，是呈现一个雾感的妆效，可是呢，它完全不会有厚粉的感觉，就是很细腻、很细致，然后遮瑕度又超级超级高。那只是说，如果你要拿它来做外出补妆的话呢，一定要先把脸上的油吸掉，然后再去按压。有一些粉饼它是说哦，你不用把你的脸上的油吸掉，你直接上就帮你吸油了，可是这个它没有办法，丝绒光的雾它不是全雾面，所以它出来的妆效还是会让脸有立体度，然后同时遮瑕力又很高，然后又可以修饰毛孔啊、细纹啊、暗沉啊，就比如说你的遮瑕掉啦，你用它来补的话也是很 OK， 所以我真心真心推荐大家可以去试用看看。怎么会这么美。再来呢，有两颗腮红要跟大家分享 ，Makeo， 大家注意哦 ，Makeo 不是美咖，不要再误会它了。Makeo 是一个非常有潜力的一个台湾品牌，那只是说他们在行销上面没有特别做，你知道大量的曝光，或是它出新品的速度也比较慢一点点，所以就是它常常会在比如说保养的一些深处才会找到它。好，那他们家的那个腮红还有修容呢，有做一个改版。然后这个是改版后的腮红，我挑了两个是很适合拿来当做收缩色的腮红，那分别是 B005 号跟 B003 号，两个都是比较偏橘的色调，这个是 005， 这个是 003， 003呢是比较偏棕色调的效果，然后005呢它是比较夕阳橘的效果，然后005更明显的就是它有一个珠光的光泽，然后003的话它是比较雾面的，但是它也不是纯雾面，还是会有微微的反光感，很微。那这两颗我觉得都还蛮适合在脸颊这边做一个小修饰，然后可以修饰脸上的肉肉。那当然003会更适合啦，因为003毕竟比较偏咖色，所以用起来的话会更自然一点。然后他们两个的粉质都非常的细腻，那他们的显色度我觉得比较偏向是中低，就是它是比较适合多次堆叠，颜色会更加的鲜艳和饱和，主要是它的颜色调配的好，它粉质够细致，上妆的那个妆效是漂亮的，有精致度，对我来说是觉得比较重要的。好，那我就来上这个，这个是003，我放在我的右脸，你们要修的时候记得要先笑起来，然后看到这一团肉直接打在它上面，这样就对了。然后我现在是打了一点点的一个状态，一点点已经本人看很明显的耶，但是因为其实现在的彩妆趋势就是你的脸颊大面积的有一些红润感是完全 OK 的，所以你的腮红要上到很低或是很高或是很大片都可以，就是上在手上的话它看起来是棕，可是上到脸上的话它的红色调还是蛮明显的，就是看得到一个红润感这样子。看一下这边是有上，然后这边是没上，所以两边看得出来这个差异吧，但是因为这个红润感还是比较低彩度、低饱和度一点，所以不会让脸看起来很奇怪。好，另外一边我这个用的是005号，就直接上了。那这个005号呢，它的橘色是比较夕阳橘一点，所以它会看起来更红润，然后看起来比较鲜艳。一上色就很明显的可以看到红润感。如果你要拿来做修饰的话，要小心一点。像我这样子使用，如果是大面积使用的话，薄薄的上看起来是还好，因为我等一下还会再上蜜粉，就会看起来自然很多。它就会看起来更红润，很明显吧？这个看起来比较红，然后这个就是稍微再偏棕一点，
然后细看这边会有一点点微微的光泽感，然后这边的话就比较偏柔雾一些，所以两边的妆效还是不太一样的。我只能说 Makeup 的东西就是他们家 CP 值很高，然后他们的这个彩妆品我觉得做得蛮精致的，希望大家可以多支持咯。在下面这个东西呢是笑色，笑色一个中国的品牌，然后我非常喜欢笑色他们的一个视觉的设计，然后还有包装我都觉得很漂亮。然后这个是他们近期新推出的一个算是腮红系列，可是这个他们这个系列的腮红它有分三种质地，一个呢就是像这种非常浅的，然后拿来当做提亮用的腮红色，有偏粉的，有偏紫的，然后有偏蜜色的，然后我这个就是牛奶粉。同一个系列里面还有几个颜色是就是腮红色，然后还有几个颜色是拿来当做亮片的打亮。那我想说我不知道这个东西好不好用，而且它太新了，所以网络上的资讯量不够多，我就先买一颗来试试看，发现我超级喜欢，所以我后来又陆续下单了其他颜色，目前还在路上还没来，之后再跟大家分享。如果你没有兴趣的话可以跟我说，然后我再跟大家分享。它虽然名称叫做腮红，但是你可以看到浅的不可思议，它其实可以拿来当做提亮。你看它超级浅，而且它是一个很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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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粉色，全脸的提亮超漂亮。它的粉质太细腻了，简直就跟蜜粉一样细，把它拿来当做眼下的提亮完全是可以的。然后像这样子，就是你会看到两边的皮肤的颜色有一些不一样了，可是这个不一样的程度很薄弱，又不会让你感觉妆感很重。因为有一些改变颜色的那些粉质啊，或者是说打底的啊，如果它太鲜艳的话，就会很明显看到哦，这边绿绿，这里蓝蓝，然后那边怎样的，就是会太明显。可是这个它就是非常清透，而且它的那个粉质真的做太细了，所以真的全脸打都可以，然后就会让脸自带一个粉红滤镜。但它的那个妆效就是雾面的妆效，雾面中带有一点点的雾光感，是雾光，也不是到断光那么亮了。然后这样子，你们看到差很多欸，这个位置整个蓬起来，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还是有一些暗沉的感觉，那个气色没有那么的足。不觉得这很厉害吗？很像微整形一样，给你一点点，你做了这些东西，可是别人都看不出来你到底做什么，但你就是变漂亮了。这颗就是可以做到这种程度，很美，所以我很推荐大家去买。粉质细到跟蜜粉一样，可是它并没有非常的控油，它顶多只是让你的妆感变得比较精致而已。所以如果你想要把它拿来当做控油的蜜粉，接下来呢跟大家分享的是眼影盘，它的这个质地真的做得很惊人呢，而且你就打开来看，真的会觉得它平平无奇，不就是几个咖啡色，然后一个浅色，然后珠光色，都很常见。但是我跟你说，它的粉质真的是 Tom Ford 之下，就是它，也可以说跟大配眼影盘像，就是那种粉质超级细腻，可以让你堆叠到超饱和。同时呢，因为它粉质很细，所以你要薄薄的上，它就会有一个丝袜感。像我近期很多辣妹妆都是用它在画的，我就先沾这个咖色，它就是一个土咖色，有没有？然后你看，我就直接上在根部，现在是不是还是觉得平平无奇？没错，我当初在使用也是这么觉得，然后慢慢的向上晕染，有没有看到它的晕染力有多好？我就这样上一次，然后再把它慢慢的往上晕染。它竟然就晕开了，而且它的渐层有多美，你看这里很深，然后到这里越来越淡，我就用这样一支刷子就可以完成，很简单，不可思议，我吓到了。你看我用刷子上面的余粉，然后再继续晕染，你看它这边眼窝处这个眉弓的地方就有一个淡淡的咖色，太好用了。我真的很少在开价品牌里面可以找到粉质这么好晕染力，这么优秀的眼影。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最近化妆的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会把眼影整个晕到眉弓之下，然后让我眉弓本来凸出来的那个高点呢削弱掉。因为我现在已经会有眼窝凹陷了，就是这条线有没有看到？我发现我不管怎么打亮这个眼窝凹陷，它都会看起来还是有一条线在这，非常难处理。所以我就索性把整块亮的地方都打暗，发现那个眼窝凹陷就不明显了。所以我现在都是这样画眼妆的，这边还是会有阴影，这边就没那么明显。再用小刷子画这个，它是比较红棕色，薄薄上一层，然后往后拉，往后延伸，让眼睛比较修长，好漂亮。
不可思议，完全没有脏脏的感觉。这种颜色画下眼影很容易看起来很脏，但它完全没有脏脏的感觉，是不是很优秀？导致我现在就是在看眼影的时候标准又更高。它 这种开价都可以粉质这么细腻，其他开价应该也可以吧？开始乱比较有没有？就是真的是，哎。遇到好东西之后真的就回不去了啦。好，就是这样，两步晕染完毕。接下来要画的是眼线，然后我要先用这种很扁的刷子去用这个深咖啡色来画。我会放在眼尾的最尾端晕染出去，它有一个小渐层，然后再把睫毛根部也是用这个眼影补一下，然后不会特别把眼头到眼中的眼线画粗，我就是想要让它维持一个细细的感觉，然后到眼尾才加粗，这样就会看起来眼睛非常的细长，有一种狐媚感，狐狸精，嗯，大概是这样。你们看到一个咖啡色的阴影，我会再用这个，这个是媚点专门画眉毛的液态笔，我把它画在眼尾，当做一个眼线的加深。我蛮喜欢用液态笔去做眼尾加深的，因为它会看起来比较自然。那也可以把它拿来画睫毛根部，那个颜色是透透的，所以很自然。你不要看它是一个浅米色，它里面是有珠光的，而且它粉质超细的，很适合拿来打亮这里眼头的地方。有没有看到很亮？这盘显色度其实是非常非常高的，然后你把它薄上的话，就会变成薄透的一个效果。这样眼头就会看起来比较立体的感觉。卧蚕我就是一点点，因为我眼睛很细长，如果卧蚕很大的话会看起来立立很怪，眯一下然后轻轻的画。而且它这个笔啊，一边是珠光，然后一边是浅粉色，你就可以根据你想要让你的卧蚕是有一点点光泽感的，还是说你只是想要单纯提亮。对，像我现在就是单纯提亮啊。有一些人不是很喜欢把你的眼白画的比较大吗？像这样你就可以用这个白色去画，这个是粉红色，然后你看这边就会变白白的，它会比纯白色去画更加自然。然后我这边用珠光再补一点点。好，这样子鼻梁的转折处也可以用这支笔画，很方便。要用横的话，我后来发现用横的画比较自然，然后抹开来像这样，它就会有一点点，怎么被我摩擦红了，把我的皮肤磨红了。我觉得用粉红色画出来的效果，提亮效果会更加明显。我珠光那边比较带给大家的是一个光泽感，所以如果你想要修饰的话，比如说你要找高光点的话，那就是用粉红色画会更好。然后这个是手部试色，这是我常用的，就是这三个颜色。然后这个的话，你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些裸肤色的底色，然后再加上一点珠光感，所以它上脸之后是有一个很明显的提亮。假如你是想要拿来当做某一些高点的提亮的话，这个颜色用起来会非常自然。如果你是薄薄的上，它就会薄薄的在你脸上有一个珠光的效果，非常漂亮，那块肌肤看起来很干净很透明，所以这个颜色也是超级好用。然后再来的话，这个颜色我说常用的就是眼线色，这两个我比较少用。它一个是有一个偏光亮片的一个颜色，然后这个是金属色，古铜色的金属色。对，这两个比较少用，其他我都很常用。然后这样画的话是比较一个低调的妆啦，但是因为现在我也蛮喜欢偶尔来一点在眼皮上面有亮片，然后我就会用笑色的。我超级超级喜欢这个亮片，太漂亮了啦，你看它好亮，这就是大家所谓的什么碎钻亮啊，就铺一层在眼睛上。没有，你看哇，它虽然很亮，可是它不会太浮夸，只是还是会很明显的看到眼睛会有一颗一颗的反光折射感，这样子，这样就是比较日常一点。这个就是可以去玩上一个小桌，然后或者是约会。男生有懂这种妆吗？我真的不知道哎，我不知道男生有没有懂冬妆，但是我自己画的开心就好。唇妆的话，我最近没有特别喜欢的，就是因为每一支都蛮实用的，所以我现在就是随便抓了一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丽萌的，它是一个镜面的唇釉，这是一个浅粉色啊，带紫调的那一张。丽萌的东西我真的就是觉得还不错 ，CP 值很高，因为它真的是有够便宜的。然后它擦完之后就会有一种嘟嘟唇的感觉，我觉得很好看。这支妆我是蛮喜欢的，最近就喜欢这样化妆，跟大家分享一下。
好了，这妆就完成了。因为我最近真的很喜欢那种有点辣的那种妆感，还有整体造型，所以我会很喜欢用这样子的头发，然后配上就是这种很深邃，然后有一点点也不是诡异，可是就是该怎么说呢，很深邃的妆，但它又不是混血感，反正就是一个加强轮廓感的一个妆，让人家觉得看起来好像有点距离感哦，但是整体的妆又是不会到很浓艳，这样算是一个淡妆的烟熏妆吧。好，那这就是这一集的近期上映彩妆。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请帮我点个 like， 以及在下面留言跟我说。那如果你有使用过我刚才分享的这些所有的产品呢，你都可以跟大家分享你的使用感受，不管是正面负面都可以，给那些想要购买的人呢做一些更多的参考。新品的店没了，老白的追踪，你们想要去看我们家夏天猫咪的话，可以去我的 IG， 拜拜。